小明在片场是如何苦练日语？拍戏之余，英达又是怎样在张涵予、李冰冰面前大秀英语？黄晓明在《风声》中扮演日本军官武田，有大量的日语台词。细心的他把台词记在本上，一有空在片场就是这个状态。可一门陌生的外语也不是这么好掌握的，一说起来还是会卡壳。sorry， 压力很大呀，汗都出来了。功夫不负有心人，一遍一遍的重来之後，黃曉明的日語幾乎可以亂真了。小学校の再圧的けどと国一と出ました。私はもうすぐ戦場を見いたすが、敵は本の最後の機会をみすみす流し、代わりに頼むわけにはまいります。それは高校3ヶ月における調整であり、半年後1年後まで今のような状況が続くのは楽観できます。日语台词，俄语台词说得好。看到黄晓明的外语受到导演的夸奖，坐在一旁的其他演员待不住了，他们也表现出了自己的好学，现场练起了英语。毕业于美国密苏里大学的英达自然成了老师。因为整个现场只有你是最那个的，最知道怎么讲的。我们3个 English 已经研究半天了。I haven't been to my school more than. Too complicated. You just simply say, I'm forgetting my English. I'm forgetting my English. The intersection. Getting rusty. Getting rusty. Rusty, why? Don't make it adjective. Don't make that word adjective. 看着殷老师如此流利的英语，让我们不由想起了他之前的几部片子。Children. It feels good. 看来我们的演员中还真是藏龙卧虎啊！今后如果风声要走向海外市场去做宣传的时候，主创们的外语或许就真的能派上用处了。